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真情故事会。人到中年，死了丈夫，还拿了一大笔遗产，世上还有比我更幸福的女人吗？开心之余，我去金店买了古法大金镯、项链、蹦迪手链、金戒指、金耳环，统统安排上，把自己打扮成了一个行走的吸金兽。回到家，却发现外出旅游的儿子儿媳正站在客厅，他们看我的眼神带着惊愕，仿佛不敢相信还能看到活着的我。妈！儿媳看到我手中的战利品，嘴角抽了一下。妈，我爸呢？死了。他们不信，非要我拿出点证据。我只能把火化单拿出来。怎么可能？爸还那么年轻，怎么突然就离开我们了？妈，你是不是把爸藏起来了？我知道你讨厌我爸，但是你不能跟我们开这种玩笑啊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妈，你告诉我们，我爸在哪儿？火化单都给他看了，还要见尸？吃线！最后耐不住他们的哭天喊地，我把他们带到院子里，指着一棵半死不活的树。我把你爸的骨灰埋在树底下了，这么想他，那就对着这棵树磕个头吧。儿子瞳孔骤震，难以置信地看着我。妈，你就把我爸埋在这儿，连个墓地都不给他埋？他可是你的丈夫啊！我故作悲伤地说道。正因为他是我的丈夫，所以我才一切遵从他的意愿。你爸是农村出身，节俭惯了，葬在这里是他生前千叮咛万嘱咐的。人死都死了，至于他说过什么话，那就全凭我捏造了，反正也无从考证。家里的保姆不懂养花种树之道，平时就喜欢拿一些天然肥料埋在这几棵树底下。许刚渣男一个，和这些屎屎尿尿的挨在一起，也算是有个好归宿了。儿媳怀着孕，听到公公去世的消息，顿时有些难以接受，虚晃了几下，一不小心就碰到了地上的一个小罐子。小心点，那是装你爸骨灰的罐子，我忘记收走了。俩人一脸晦气地走出了院子，回到别墅2楼，却惊讶地发现他们房间空无一物。妈，家里遭贼了吗？为什么我们房间里的东西全都不见了？我坐在沙发上品茶，全然看不出死了丈夫的悲痛。你们小两口跟我们住在一起，都没有了自己的私人空间。如今你爸不在了，我也不好再耽误你们。我让保姆把你们的东西收拾了出来，放在车库里。你俩回来了正好，把你们的东西搬出去，好好过2人世界吧。儿子儿媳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他们买了一套房子，奈何儿子不成器，染上了毒瘾。许刚抠搜，我不愿惯他这赌博的毛病，他迫于无奈，只能把房子卖了还债，搬来跟我们一起住。虽然他们夫妻俩表面上不说，但我知道他们心里记恨着我。这3层带院子的大别墅可比他当初那一套好多了，自然是死皮赖脸的不肯搬。可我刚死了丈夫，心情不是很好，就想要一个人独处，所以一气之下便叫来了保安，将2人赶了出去。早上我还在睡懒觉，警察就来了。张叶女士，有人控告你涉嫌谋杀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警察同志，我冤枉啊！警察的脸一黑，冤不冤枉不是你说了算，先跟我们去警察局里交代清楚。局子里，儿子儿媳正哭哭啼啼控诉我的罪行。警察同志，你们一定要好好把这件事调查清楚，还我爸一个公道啊！我爸好好的一个人，说没就没了，死得太冤了。当初我生病住院的时候，2人一滴泪水都没流，
我还以为他们的泪腺离家出走了呢，原来是会流泪的呀。警察嫌烦，制止了他们的哭声，然后转头问我：“你跟许刚是什么关系？”“夫妻关系。”“那你跟许志杰是什么关系？”“母子关系。”警察脸上露出疑惑，也就是说，当儿子的告发母亲谋杀父亲。我给他竖了一个大拇指：“小伙子，解读正确。”随后又感叹了一句：“哎，慈母多败儿。”周围人汗颜。许志杰说你涉嫌谋杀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他在污蔑我。许志杰立马跳脚：“妈，事情都到了这一步，你为什么还不承认？明明就是你害死了我爸。”儿媳柳依依也在一旁附和：“妈，我知道你和我爸感情不好，但是他毕竟是你多年的枕边人，你为何要下此毒手啊？”说完还唉声叹气地摇摇头，抬手擦了擦那不存在的眼泪，整这副死出不知道给谁看。警察看了一眼悲痛落泪的他们，再看一眼冷静又淡定的我。我身上没有半分死了老公的悲伤，看起来确实像是一个谋杀亲夫的毒妇。谁主张？谁举证？警察同志，你不应该看我，应该看他们，顺便让他们分享一下控告我谋杀的证据。警察也觉得我说的对，你们有什么证据吗？他们当然没有证据，但是他们有嘴呀，加起来还是2张呢。我儿子最激动，直接站起来说：“妈，如果不是你害死我爸的话，为什么我爸死了之后，你都没通知我们，就直接把他拉去火化了？难道不是因为你心里有鬼，怕留下什么证据吗？”看着这个和我长得半点不像的儿子，我只觉得胸闷气短。我没通知你是我的错吗？你忘了到底是谁拉黑了我？电话打不通，微信发不了，我怎么通知你？托梦给你吗？一旁的工作人员忍不住弯了弯嘴角，看得出他憋笑憋得很辛苦。许志杰的脸霎时变得很难看。警察同志，不是我不想通知他们，实在是我这个儿子不孝啊，他让我把公司的股份转让给他，我不同意，他便和我大吵了一架，还一生气就把我所有的联系方式都拉黑了。我们虽然生活在一个屋檐下，但是他平时也是对我爱答不理的。这个公司是我奋斗了大半辈子的心血，我人还没死呢，他就开始惦记我的财产，我实在是太心寒了。你说他要是真的为了公司好，我也不是不可以放手让他去做，可他有毒瘾，曾经赌输过好多钱，你让我怎么放心把公司交到他手上？警察听着都觉得心寒。被人揭了黑历史，许志杰看我的眼神都带着愤怒。你联系不上我，那你为什么不去联系依依？她可是你们的儿媳妇，她有权利知道。这就要问你老婆了。我轻轻瞥了一眼挺着大肚子坐在一旁的柳依依，她不敢和我对视，看起来有些心虚。也对，不心虚才怪。之前我的微信被盗号了，那个骗子找我列表的人借钱，有好几个朋友都被骗了。妈，我怕你上当，所以就把你的微信给删了，后来事情一多，就忘记加回来了。简直放屁！明明是他想把他那个不学无术的弟弟和舅舅塞进公司，我不同意，他便对我心生怨恨，把我微信都删了。现在倒觉得丢脸了。不过警察不了解我们的家事，对这个说辞并未产生怀疑。柳依依，妈，你联系不上我们，也应该等我们回来啊。你那么着急就把爸给送去火化了，还把他的骨灰葬在树底下，难不成是为了掩盖什么秘密吗？许志杰成功被带偏，就是，妈。
不到1天的时间，你就把我爸给弄没了，哪个死了老公的有你这般着急呀？连个葬礼都没有。我打听过了，在火葬场的时候，你一滴泪都没流。如果我爸的死跟你没有关系，那你为什么这么着急毁尸灭迹？为什么不见你有一丝伤心的模样？这夫妻俩，一个没文化，一个仗着自己有点文化，逮着个词就乱用，还毁尸灭迹，真是白瞎了从小到大我给他交的学费。我从包里甩出一堆照片，一堆材料，有法医的鉴定报告，有火化凭证，甚至连缴费记录我都特地打印了出来。早就料到了有今日。法医给出的鉴定结果上清清楚楚地写着，你爸是溺亡，体内没有任何药物的痕迹，身上也没有伤痕。我之所以选择那么快就将他送去火葬场，是因为他死得太难看了。许刚生前最大的爱好就是钓鱼，为了钓鱼，他可以1天1夜都坐在河边。钓鱼佬最喜欢的钓鱼场所就是罕无人烟的地方，最好连个鸟都不飞过。所以当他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已经在水里泡了好久了。警察通知我去认人的时候，看到他那副死样子，我差点当场呕了。你爸这个人生前最爱面子，他要是知道自己死成这副丑样，还被亲朋好友、子孙后代观摩，估计在下面都不会安生的。儿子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但是你不能不为你爸考虑啊，毕竟死者为大。说着说着，我硬生生地挤出了几滴眼泪。这下局势扭转，轮到许志杰着急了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会恨你？我只是想还我爸一个公道。爷爷奶奶不在了，我作为他的亲儿子，总不能让他不明不白地死了吧？亲不亲还不一定呢。妈，我知道你不会怪我的，毕竟我也是一片孝心。这话我真希望他能亲自下去跟许刚说。行，既然你说我爸的死与你无关，那你之前拿着刀追着我爸砍，还扬言要把他弄死，这事你怎么解释？警察的眼睛亮了，毕竟这句话要是真的话，那我身上多多少少带点谋杀的嫌疑。警察把证人叫来，是我家保姆。他一上来就指着我，是他害死了许先生。那天他们在书房里谈事，后来不知道怎么，就见太太跑了下来，冲进厨房里，拿了一把菜刀，追着许先生砍，还说要弄死他，那样子非常恐怖。谁知道许先生第2天就出事了。这个保姆在我家待了那么久，我是第一次知道，她不仅饭做得好吃，戏也演得不错。来我家当保姆真是可惜了，应该给她送去好莱坞的。妈，李妈跟了你那么多年，如果不是因为觉得良心过不去，她也不会选择把你供出来的。你为什么要做得那么狠，把我爸害死，还把我们赶出门？你的儿媳还怀着孕，你的心怎么那么狠？有了第3方指证，我的嫌疑又多了一点。警察同志看向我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保姆在造谣。我拿刀是因为许刚对我父母出言不逊，言语上不尊重我父母。我当时说要弄死他的话是气话，而且是他先对我动手的，他推了我一下，害我撞到了桌子，不信你看。当时撞到桌子的时候，我下意识地用手挡了一下，现在手肘部有一块很大的淤青。保姆没话说，倒是柳依依阴阳怪气地说了一句：“谁知道是不是你自己撞的？”警察同志，我家里有监控，我在手机上可以查看当天的视频，我调出来给你看。那天许刚来找我签离婚协议，我提的条件是要他把整个公司给我，自己净身出户。
他当然不肯，所以气急败坏之下，把我骂了个狗血淋头，甚至还辱骂我爸妈，说我跟我爸妈一样一身铜锈味。言语之污秽狠毒，饶是在场的人听了都忍不住皱眉。许刚推倒我的画面被录得清清楚楚，而且吵完那一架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出门，一直在家里养身体，直到我收到警察的通知说发现了他的尸体。许刚和柳依依关心的重点早已转变，只见他们怨恨地看着我。家里什么时候装了监控？我们怎么不知道？警察看我的眼神也带着质疑。对呀，哪个正常人会瞒着儿子儿媳在家里偷偷装监控呢？我呵呵一笑，从包里掏出了病历本。房子是我和你爸的，我想装什么，不需要你们的同意。警察同志，我有心脏病，我装监控是为了我的人身安全。人啊，上了年纪就开始想一些有的没的事。我们家孩子和保姆又不可能天天在家，万一哪天我倒在地上不省人事，我的老闺蜜在监控里看到了，还能帮我打个120呢。不装监控，我都发现不了原来家里个个心怀鬼胎，就连保姆的胳膊肘都是往外拐的。警察同志，咱们在这里聊了这么久，他们也拿不出什么实质性的证据来。你看我可不可以先回去休息？我跟你们年轻人比不得，上了年纪，身体总是这儿那儿的不舒服。要是倒在你们警察局里，那可就难办了。昨晚睡得晚，早上又起得早，此刻的我顶着2个大大的黑眼圈，再加上我的皮肤白，这一副鬼样子，乍一看确实有些吓人。谁还敢留我？许志杰夫妇俩控告我无果，还反被警察教训了一顿。我明白你们是担心你们的父亲，但是凡事讲究证据，谋杀这种罪名扣在自己母亲头上，说出去对谁都不好，在笔录上签个名，你们就可以走了。俩人无言面对我，灰溜溜地跑了。回到别墅，我冷冷地看着试图解释的保姆。今天之内卷铺盖走人。看在你年纪比我大还失业的份上，我会按照N+1来补偿你。我是厂2代，许刚因为长了一张好看的脸，有幸被我看上，借着我家的事开了一家公司。近几年他的公司越做越大，但我家的厂子跟不上时代的发展，越做越垮，直至倒闭。男人有钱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嫌弃自己的糟糠之妻。许刚的变心并未令我伤心太久，最令我感到心寒的是许志杰。我养他那么多年，可他就因为我没帮他还赌债，还因此骂了他一顿，而记恨上了我，甚至还受许刚的蛊惑，要把我弄死，瓜分我名下的财产。真是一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他们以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，呵，殊不知家里都是我秘密安装的监控。都说父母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在我刚跟许刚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妈就说许刚这个人面相太精，让我学聪明一点。她劝我在家里装一些秘密监控，就算不是为了防别人，也是一个自保的手段。所以每次换房子，我都偷偷买了好多监控，安装在各个隐秘的角落。监控装了这么多年，没想到还真的被我妈给说中了。眼下解决完许志杰这个不孝子之后，是时候解决许刚留下的风流债了。姐，他出去了。看到私家侦探发来的消息，我立马带着一帮人，叫了一辆超大的货拉拉往城西开去。许刚以为他把小三葬在城西那套房子的事情我不知晓，殊不知我早已找了私家侦探盯了他几个月，我连出门喜欢往哪边走
都一清二楚。这不，他前脚刚出去购物，我后脚就带人进去拆家了。这次我不仅带来了搬家师傅，还带来了换锁师傅。把属于我的东西收拾完之后，小三的东西我让人胡乱地塞在一个蛇皮袋里，放在门口处。门锁一换，大功告成。美滋滋的跟闺蜜约了逛街一条龙。吃完饭回到家之后，屁股还没坐热，便收到了小三来的电话。一接通，就听到他那道撕裂的嗓音：“张烨，是不是你？是什么？别装傻了，是不是你带人来我家，把东西都搬走了？你还把锁给换了？那我今天住哪里？”我看着今天新做的美甲，满不在乎地说道：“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你等着，我要告诉刚哥，我要让他跟你这个老女人离婚。”据我了解，许刚去找张倩的频率是1个月1次，多的话2、3次。因为他在外面的小三不止张倩一个，要是去的多的话，留给小4、小5的时间就不够分了。所以他每次在陪小4、小5的时候，都跟张倩说自己在忙工作，然后再给点钱买个礼物轰轰。张倩那种只长个子不长脑子，沉迷于购物的人，自然不会生疑。哪怕现在许刚已经好几天没联系他了，他也并未生疑，因为他早已习惯了这种跟别人共享丈夫的孤独。第2天早上，警察登门拜访：“张烨女士，有人说你私闯民宅，盗窃他人财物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”稍等，我换个衣服，拿个东西。不同于上次，这次见小三，我化了一个全妆。问话的还是上次那个警察小哥，名字张烨，张倩。警察抬了抬头：“你俩什么关系？”“她是我堂妹，也是我老公的小三。”警察小哥写字的手顿了一下，看着他疑惑的眼神，我连忙吐槽：“是吧？挺离谱的吧？但世界就是这么丰富多彩。”张倩的脸有一瞬的难堪，但是她脸皮厚，没等警察问话，便率先开口，哭哭啼啼地说：“我一回家就发现自己家里乱糟糟的，像是进贼了一样，就连门锁都被换了。找物业调了监控，才发现他领着一帮人直接入室盗窃。警察同志，他的这种行为可是犯法的呀，你们一定要严肃处理。”警察看向我：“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半真半假吧？盗窃犯法为假，搬东西换锁为真。”张倩不同意：“你进我家偷我的东西，还说不犯法？我没偷你那堆破烂，我带走的是我的家具。警察同志，不信你看，当时搬家的时候，我请了3个人，全程录着视频。工人搬走的全是大件家具，至于张倩的东西，我确实没偷，只是全都弄乱了，放在蛇皮袋里而已。家具是我闺蜜送的，她知道我要赶走小三，也料到了小三可能会报警，所以连夜制作了一份 PDF 给我，购买记录、付款记录跟视频里的家具一一对应。饶是警察看了都没话说。还有，我要纠正你一点，那是我家，不是你家。你有病吧？我在那里住了3年了，保安物业都认识我，家里处处都是我的痕迹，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啊？那家迪奥我去了几10次，那里的柜姐都认识我，那我是不是可以说那里是我家？张倩说不过我，转头就去找警察求助。张烨女士，请不要强词夺理。既然你说你没有犯法，那你有什么证据证明你并非入室盗窃？因为那套房子是我的，我回自己的家也犯法吗？张倩瞬间拍桌而起：“你骗人！刚哥说了，
那套房子是专门买给我住的，售楼处都带我去了。我这个人有厌蠢症，突然觉得我可能没有当小三的潜质，因为渣男的伎俩在我这不管用。我慢悠悠地从包里掏出房本，摊开摆在他眼前。看清楚了，上面的名字写的是张烨，身份证号是我的，不信你可以对着看。我把身份证和房产证一起拿出来，张倩来来回回地看了10几遍，就是不肯接受这个事实。她嗫嚅着，满脸的不可置信：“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不可能呢？许刚是穷过的，他知道挣钱有多难，怎么可能轻而易举地送一套那么贵的别墅给他？就算他送得了给张倩，那他送得了给其他的小四小五吗？人不患寡，而患不均。所以以许刚精明的性子，他干脆全都不送。至于售楼处，只是虚晃一枪而已。他钱那么多，随便找个房地产销售演一出戏，不是轻轻松松的事吗？也就张倩傻，不亲眼盯着购房合同和房产证，以为把一套房子给他住，房子就成他的了。这套房子确实是3年前买的，但不是用来送你的，而是用来弥补我的，弥补我失去了一个孩子。刚跟许刚在一起的时候，他还是一个一穷二白的农村小伙，我把我家的资源介绍给他，为他打点生意场上的人情往来。那时候我已经怀胎2个月，为了给他争取一个大单，我没日没夜的奔波，最终因为过度劳累造成流产，自此之后再无法生育，所以才领养了许志杰。那时候他抱着我痛哭流涕，说以后有钱了，要给我买大别墅，让我过上好日子。我陪他熬了那么多年，眼看着近几年日子越过越好，可他却忘了当初许下的诺言。那时我想着，他赚的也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大别墅买不买也无所谓，反正现在有地方住。直到3年前，我发现他出轨了我的堂妹，我的某些意识才渐渐觉醒。我拿死去的孩子在他耳边卖惨，缠着他兑现当初对我的承诺。好在他心里有一丝愧疚，忍着肉疼斥巨资买下了我指定的别墅。可不巧的是，我的心脏又出现了一些毛病，在医院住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根本没有心思去管这一套房子，也没有精力去逗小三。现在身体治好了，老公死了，正是最好的时机。张倩只有一张嘴在警察面前喊，根本拿不出什么实质性的证据说明那套房子是她的。她着急跳脚，是要当着警察的面打电话给许刚，把一切都说清楚。她打了10几个电话，都打不通。眼看着她想要砸手机的时候，我才悠哉悠哉地告诉她，许刚死了。张倩满脸震惊，污言秽语地骂我：“你瞎说！肯定是你，警察同志，肯定是他把刚哥藏起来了，快抓了他！许志杰上次就说我谋害他爸，把我弄到了警局，警察那里还有记录呢。他是我儿子，我可以不追究他诽谤，但你只是一个小三，你要是再惹我，别怪我不客气。许刚留下的钱全部都拿来跟你打官司的话，那你这后半辈子就别想有好日子过了。”张倩虽心有不甘，但是在警察威严以及我的恐吓之下，她也不敢再往我头上扣屎盆子。张倩脑子也不是白长的，这么多天联系不上许刚，多多少少心里也起疑了。再加上当着警察的面，我没必要也没胆子撒谎骗他。出了警局之后，张倩蔫不拉几地跟在我的身后。堂姐，这时候知道叫堂姐了。睡我老公的时候怎么不记得我是你堂姐呢？
张倩面露不悦，但却没有底气发作。她一个没学历、没本事的蛀虫，之所以能穿得光鲜亮丽，靠的就是许刚。现在许刚走了，她没人依靠，还不得夹着尾巴做人。堂姐，你还有那么多房子，能不能别收回那套房子啊？我承认之前跟刚哥在一起是我的错，可是一开始是他先勾引我的，你要怪就怪他吧。你念在我们小时候一起玩的那么开心的情分上，求求你给我一个落脚之处吧，不然我在这座城市真的无处可去了。虽然他无处可去，但是我一点都不心疼。在最该奋斗的年纪，想着走捷径。走了捷径之后，不想着怎么提升自己，而是天天想着吃喝玩乐，把自己的人生寄托在别人身上，跟寄生虫有什么区别？他有今天，都是他咎由自取。见我丝毫不心软，张倩也干脆不装了，直接摊牌。张烨，你是不是以为自己很清高？在我看来，你就是一个垃圾。许刚笑你人老珠黄，是个不会下蛋的鸡。许志杰不把你当妈，你的儿媳更是背地里咒你赶紧去死。你就是凭着出身好嫁了一个好男人，不然凭你这副样子，放在市场上都没人要。你说你怎么就那么命大呢？顶着个残缺的心脏都能活那么久，凭什么刚哥身体那么好，却死得那么快？我看你就是怕我给刚哥生孩子，所以才害死了他。这些年，为了保持心情愉悦，我早已练就了一副左耳进右耳出的本事，什么话都伤不了我。听着这些恶毒的话，我不怒反笑，有功夫在这里骂我，不如想想该怎么还我钱吧。我看你是疯了，我什么时候欠你钱了？你不会以为许刚送你的名牌包包、豪车、手表、珠宝是不用钱就可以买到的吧？他用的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我是有权利追回的。不过从小你就不爱学习，不知道撤销赠与这一说也是正常的。没事，我的律师已经在准备相关材料了，过几天你应该就能收到法院的传票。我去银行导出了许刚的转账流水和消费记录，这3年他给张倩花的转的钱加起来一共不到200万，真抠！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。你是没钱，但是你有车、珠宝、包包，到时候法院一判，你这些东西就会被拿去拍卖。如果不够的话，你还得去打工还我。他一副要吃了我的样子，我被他吓到了，所以决定告诉他一个搞钱的方法。我给他推了2个微信，还友情赠送了他一些私家侦探帮我查到的资料。他们是许刚给你找的2个妹妹，或许你可以找他们商量商量对策哦。我解决小3，小3解决小4、小5，完美。想必这段时间张倩都没有时间来烦我了，我又可以约上我的老闺蜜，开开心心的逛街花钱了。好景不长，儿子儿媳诬告我谋杀不成，手里的钱挥霍光了，便舔着脸上门说要遗产。我是爸的亲儿子，凭什么遗产没有我的份？因为你不配。妈，你非要把事情做得那么绝吗？那你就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妈，说的好像我很想认他这个儿子一样。早在他和许刚趁我不在家，在书房里关起门来密谋要怎么悄无声息地害死我的时候，我就已经不把他当儿子了。他们谋划了几个月，商量了无数种对策，要弄死我。没想到许刚不争气，自己先走一步了。当初安装监控的本意只是为了防许刚，没想到现在弄巧成拙，让我看清了自己从小养大的儿子的真面目。为了拿钱去赌，不惜对自己的母亲下手。
许志杰的狠心果然没令我失望，很快他就把我告上了法庭。他们夫妇俩共同出席，还请了一个律师。不过那个律师肥头大耳的，看起来没有我的律师厉害。一到法庭，许志杰便忍不住展示他那浅薄的法律知识。法官大人，我妈隐匿我爸的遗产，希望您能还我一个公道。我是我爸的亲儿子，按照我们国的法律，我算是第一顺位继承人，我有权利继承我爸的遗产，我妈没有资格一个人独吞。一旁的律师疯狂地给他使眼色。法官，让你的律师来说。肥头大耳的律师松了一口气，终于有发挥的机会了。一下子手舞足蹈地说了一大堆，一言以概之，许志杰应该分到一半的遗产。他拿纸巾擦汗的空隙，我的律师直接拿出一堆材料。许志杰并非是张叶女士和许刚先生的亲生儿子，而是从福利院领养的，这些是相关的领养手续，合法合规。许志杰惊了，柳依依傻了。好在对方律师也是个专业人士，迅速地做出了反应。根据法律规定，遗产按照下列顺序继承：第一顺序，配偶、子女、父母。本法所说的子女，包括婚生子女、非婚生子女、养子女和有抚养关系的继子女。既然领养程序合法合规，那就说明原告是有遗产继承权的。许志杰觉得律师说的十分有道理，瞬间又开始嘚瑟起来。我爸最疼我了，遗产我肯定要占大头。妈，你也别怪我跟你争，我是实在没办法。依依怀着孩子，我们要花钱的地方太多了。不过你放心，等你老了之后，我一定会给你养老的。我懒得跟他讲，直接示意我的律师速速打他的脸。法官大人，我这里有一份视频，是许刚先生生前所录下的。在法官的示意下，早已准备好的视频文件在大屏幕上放了出来。视频里，许刚清清楚楚地说，在他死后要把所有的财产都留给我。柳依依叫得比许志杰还疯狂。怎么可能？虽然我老公是爸的养子，但是爸除了我老公以外，从未有过其他孩子，他怎么会把所有的钱留给你这个外姓人呢？我老公可是老许家唯一的子嗣啊！对方律师也提出质疑，我怀疑许刚先生是在受到胁迫的情况下才会录下这个视频的。我认为该视频不具备法律效力。到这里，我不得不再次感叹我父母的伟大，他们真的很爱我，所以把我未来遇到的一切困难都设想了一遍，尽自己最大的努力来保护我。律师再次亮出了一份材料，啪啪打他们的脸。我双手环抱自己，十分淡定地说道：“刚才的视频是你爸自愿录下的，并未受到任何人的逼迫。这份是当时我们找律师拟的协议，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，在你爸死后，他所有的遗产都是我一个人的。我不小心流产之后，医生告诉我伤到了子宫，以后再也无法怀孕。而许刚本身也有问题，他是弱精，精子存活率很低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即使他在外面有那么多女人，却没有任何一个可以母凭子贵的原因。我们两个都没想到，第一个孩子会是我们的最后一个孩子。在我流产后的第2年，许刚以延续香火为由，提出要去福利院领养一个孩子。我妈得知我无法怀孕，又怕领养的这个孩子以后会对我造成威胁，于是软硬兼施，逼迫着许刚录下一段视频，并且找律师拟定一份协议，白纸黑字的写明要把所有的遗产都给我。当时许刚的事业处于起步期，
事事都要依赖我娘家的实力，哪怕他心里不乐意，也不得不乖乖听话。这一场遗产案，我胜出。法院外，许志杰垂头丧气地拦下了我：“妈，对不起。”“打住，我不是你妈。”许志杰过惯了养尊处优的日子，一下子要他过清贫日子，比要了他的命还难受。所以他宁愿放弃尊严，也要得到我的施舍。妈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因为爸的突然离世感到太悲伤，才会做出这么多错事。妈，我不是你亲生的，可你依旧养了我那么多年，说明你还是爱我的，对不对？你给我一个机会，以后我就老老实实的陪在你身边，再也不赌博了。我会好好学习金融知识，我会帮你把公司打理好的。柳依依哭得梨花带雨。妈，你身体不好，我跟志杰不在你身边，实在是放心不下。你让我们搬回去吧，这样子也方便我们照顾你。柳依依是不是觉得我上了年纪就变傻了？许志杰那个蠢货，要是能想到用法律手段来争遗产，我张烨可以把头拧下来。99%是柳依依在背后出的主意，偏偏我铁石心肠，饶是他们流干了眼泪，哭破了嗓子，我也不会可怜他们。见卖惨没有用，许志杰开始道德绑架我。妈，你对我们有意见可以，但是依依肚子里的孩子是无辜的呀，他可是你的亲孙子，你忍心看着他跟我们过苦日子吗？我瞥了一眼柳依依肿大的肚子，有些犹豫，可他却把我犹豫的样子当成心软，卖惨卖得更起劲了，甚至还故意把声音放大，意图靠周围人的舆论来逼迫我。妈，以后我和依依会在你身边好好孝顺你的，这个孩子就放在你身边养，让他承欢膝下。爸不在了，但我们还是要好好过日子的。要是让你的那些老闺蜜知道你把自己的儿子儿媳都赶了出去，他们会怎么看你？你要是实在生气也行，那你先让依依回家把这个孩子生下来吧。他可是我的亲儿子，我不忍心看他还在娘胎里就跟着我们吃苦。许志杰是我从小养大的，虽然他称不上是一个合格的儿子，但是只要他勤勤恳恳，安分守己，等我100年之后，我手里的一切自然会是他的。怪就怪在他心思不正，还想和他爸联手害死我。作死！我的视线再次瞥向柳依依的肚子，这次我毫不犹豫地开口：“你不是你爸的亲儿子，你的儿子也不是你的亲儿子。”这话有点绕，但这是许志杰这个蠢货唯一聪明的一次，他很快就捕捉到我话里的关键信息。妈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柳依依慌了。妈，你是不是老糊涂了呀？这话可不能乱说。老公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我怀着孕呢，要回去休息。他越是紧张，许志杰越是怀疑。我好人做到底，直接让他把我的微信添加回来，然后咔咔地甩了几个视频过去。趁着他们观看视频的功夫，我赶紧溜走了。只是还没走多远，便听到许志杰那歇斯底里的声音：“柳依依，你这个贱人，竟敢给我戴绿帽子！”柳依依现在开的那辆车是她结婚的时候我送她的，保险维修什么的都是我给她办好了，就连油卡都是我充好了钱送她。可我的一片赤诚非但没有换来她的感激，反而把她的胃口养得越来越大。如果不是4S店的人打电话来让我去付保养费，可能我都没有机会接触到他的车，更没机会调取行车记录仪的录像。现在落的这个下场，也是他自作孽不可活。
如果许刚能像一个正常人一样平平静静地和我协议离婚，如果他没有那么贪心，既想吞下我手里的钱，又想把我家吃绝户，那他绝不会落到如此下场。出轨的男人可以扔一边，但是想要我命的人绝不可以留。在他串通许志杰想谋害我性命的时候，一颗邪恶的种子就已经在我心里生根发芽了。那天其实是我把许刚叫来书房谈离婚的事情，在他来了之后，我又故意开出各种各样他无法答应的条件来激怒他。他越激动，我越开心。最后戏精上身，拿着刀追着他砍。看着他愤然离家，我开心的差点哭出来，因为我知道这将是他最后一次出现在我的眼前。跟他相处了几十年，许刚的习惯我一清二楚。开心时喜欢钓鱼，空闲时喜欢钓鱼，就连生气时都喜欢坐在河边钓鱼解压。他虽然是旱鸭子，但是并不妨碍他喜欢钓鱼。他曾经多次抱怨找不到好的钓鱼场所，作为他的枕边人，我自然要为他排忧解难。我花了2个月的时间，把整个城市跑了个遍，终于在郊区发现了一处不错的地方。紧接着，我又花了1周的时间蹲点。天知道，当我发现那个鬼地方连只鸟都没有的时候，我是有多开心。我把这个消息告诉许刚的司机，让他有意无意地传到许刚的耳中。司机又怎么会怀疑我别有用心呢？在他看来，我只是一个想试图挽回丈夫的心的可怜女人罢了。我太了解许刚了，所以我知道他生气的时候喜欢暴走，根本不会注意脚下的路。我掐着时间点拨通了电话，在电话里尽我所能去惹怒他。许刚果然没令我失望，他撕心裂肺的怒吼、谩骂：“张烨，你这个贱人，你竟然说老子是吃软饭的！没有你们家，老子依旧能混得风生水起。”扑通一声，许刚的声音戛然而止。如他所言，水花飞起，恶人自有天收，我就是他们的天。从今以后，我就是一个没儿没女还死了老公的富婆，除了钱一无所有。